小忍阿木师兄也在，那正好可以一起尝尝我做的海棠糕。嗯，教主，小翔做的海棠糕，还是先请您尝尝吧。 师傅，怎么样？ 教授，小翔的玲珑心怎么没有变化？我们只要让拥有玲珑心之人唇齿相接，心脏就会焕发出光芒。看来时机还未到。